最具魅力的反派角色上弦之三一窝座。術式展開。破壊殺羅針。他不杀女人，是因为他们很可能是别人的恋血。所讨厌的弱者，也不过是讨厌曾经的自己。那时的他有另一个名字博志。天崩开局，母亲早早离世，父亲患病，常年卧床在家。他家穷的小偷路过都得扔俩钢镚。但博志身体不错，可不管他如何努力干活，挣来的钱远远不够给父亲买药。他没办法，只能偷窃。身上的刺青其实就是因为他偷窃被惩罚。可博志的身体似乎异于常人，成年人都顶不住的100大板，他却还能叫嚣。両手首切られたって足がある。押しで吸ってやるよ。次は捕まらねえぜ。父亲知道自己是累赘，为了不拖累博志，更为了让他重新走上正途，选择了上吊自杀。而博志也因为偷窃被流放，在他看来都是社会的不公，于是他便在街上殴打富人泄愤。但上天还是希望这个孩子能走向光明，于是庆藏出现了，一通欧拉拳，让博志乖乖跟自己回了道场。其实庆藏跟博志差不多，前不久老婆自杀了，女儿患病在床，需要有人去照看，而且他的道场因为隔壁排挤，根本招不上弟子，每天只能靠着千万事屋之类的工作去养家糊口。因为有照顾老爹的经验，所以照顾起练雪来对博志并不是很难。可练雪老是觉得麻烦对方。3年的时间很快过去，渐渐的两人都喜欢上了对方，练雪的身体也恢复。你以为会是个包饺子来个圆满结局，那可就大错特错了。庆藏想把女儿练雪许配给博志，让他继承自己的道场。博志和练雪呢，也在烟花下许下了互为夫妻的誓言。博志向练雪保证，自己会变得比任何人都强，永远保护着她。之后，博志便将自己的喜事分享给了九泉下的父亲。可等再回到道场，却看见2具冷冰冰的尸体。隔壁道场的人因为打不过庆藏，便用了下毒这种下三滥的手段，所以变成鬼之后，他最痛恨弱者。博志安葬好妻子和老丈人之后，直接复仇，一夜连杀67人。这把鬼王无惨都吓坏了，我也没往那个地区派鬼啊。结果实地考察一下，竟然是个普通人类干的。看博志这么猛，无惨直接将他变成鬼。从这天开始，博志和他的记忆都死了，变成了鬼的他有了新的名字一窝座，而在他的脑海里也只有变强的念头。这似乎有些像隔壁的白发少年。无限列车一战，他见识了杏寿郎不俗的实力，就拉他入伙。鬼になれ京次郎。そして俺とどこまでも戦い高め合おう。这里小伙伴解读为，因为一窝座师傅的道场一直招不到徒弟，于是他遇到实力强大的人，总想拉对方入伙。我个人觉得并非如此，成为鬼的一窝座只有一个目标，变强，追寻武道巅峰。他歧视弱者，尊重强者，所以才对杏寿郎发出入职邀请。其实鳄鱼老师设计杏寿郎跟一窝座一战，也是在对比双方，两人都有守护的人，可做法却天差地别。一个失去守护的人就自暴自弃，歧视弱者，而杏寿郎呢，哪怕是失去母亲父亲堕落，也会去保护比自己更弱的人，哪怕是付出自己的生命。无限列车一战，论比武，一窝座赢了，可论意志，他输的止めた。信じられない力だ。溝落ちに俺の右腕が貫通しているんだぞ。最后的无限城一战，一窝座可以说是火力全开，武力上哪怕是义勇开斑纹，炭治郎领悟通透世界，砍掉一窝座的脑袋，他仍靠着变强的执念一直压着两人打，甚至将对方逼入了绝境。可嘴遁上那是输的一败涂地。一窝座的观念是弱者没有权利活着，可炭治郎表示强者就该保护弱者。哪怕一窝座如此之强，可孩童时期的他不就是被人保护？虽然被砍掉了脑袋，但一窝座恢复了记忆，恍惚间他看到了师傅，看到了父亲，以及他最爱的练雪。白寺さん、ありがとう。もう十分です。这里还有另一种说法，是死去的大哥拜托练雪，这才阻止了一窝座。个人感觉，只是一窝座想通了，几百年不断的杀戮没有任何的意义，这份执念也渐渐消散了。这次他败了，炭治郎是在正面堂堂正正的击败了他。最后一窝座用拳頭打向自己，其实也是因为他醒悟了。参考一下台词。俺の嫌いな弱いやつを。其实他所讨厌的弱者一直都是他自己。最后还有一个小细节，那就是一窝座光凭自己无法阻止身体的再生，可有了家人的帮助，他战胜了无惨的鬼血。这份羁绊哪怕是一窝座被抹去记忆，也一直保留着。
比如伊沃索的发色是恋雪身穿和服的颜色，招式是恋雪的雪花状发饰，起手式则是师傅教的。晚安，三哥，这次不会再有人打扰你了。